刚装好的3.2英寸铝合金款的，这是山东的一位朋友寄过来的啊，有点小特殊。特殊啥呢？你看他带了2段线过来，让我把它线顺便焊一下。测试改装这都很顺利啊，并且它这个电源成色很好。装好了，现在来处理这一段线啊。它这个长的是3米长的，然后这个短的呢是带鳄鱼夹的，它要把这个短的鳄鱼夹这个剪掉，鳄鱼夹装到3米长这个线上。另外这个插头也不匹配，换成 XT90 的，他带了 XT90 过来。寄过来的时候他就咨询我这事儿啊，我说不用寄，因为你这个线是8号线 ，XT90 我配的10号硅胶线就够了。没必要用8号线，你因为改装的是120伏25安的嘛，最大就25安，你用这个8号线没啥作用啊，浪费。结果打开箱子还是寄过来了，这是涂抹点焊油，直接给它焊上去。人家原装是压接的，压接它那个鼻子比这个长，这边这个呢短，不好压接，所以说直接给它焊上去。散热要跟上，不然烫手。焊着还行，把它这个上去。这个夹子焊着还相对简单。这是他带来的 XT90 啊，我感觉和我这个比起来，它稍微缩了一点水。这个8号硅胶线塞不进去，就直接送他一个我这边的 XT90 吧，因为它那个塞不进去啊，我这个塞进去都有点费劲。焊完之后，你看都凸出来了，不太美观。8号线往 XT90 上焊，必须要散热，不然你手拿不住，太烫了。而且呢，你不散热的话，容易伤到 XT90。看一下 XT90 没有伤到里边啊。只是焊的不太美观，但是结实度绝对是够的啊。XT90 这8号线是极限了啊，再粗你看这都塞不进去了。这边是8号硅胶线，这边是10号硅胶线啊。这8号硅胶线往里边焊确实有点费劲啊，不好操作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期见，拜拜。